锵锵三人行，今天啊，咱们以喜悦的心情来谈谈这个钱。Money. 要谈谈钱，桌子上摆满了，好像全是老钱、新钱、旧钱。徐老师，我给你介绍这刚从杭州飞过来的钱币专家、钱币史的专家陈烨先生，马未都先生给我们推荐的啊，这么一个这个外号叫陈钱币，拿来的这个钱呢。为什么我之前听错了？你打电话跟我说有个假币专家，假币对对不敢，假币的，这是什么？假币史专家，光绪34年的假币，他都给我们带来了。嗯、这个啊是有现实意义的、嗯，因为最近您可能也听说了，好家伙，这个 HD90 的 HD90， 这不是 HD 的假钞，人民币、百元、人民币纷纷流入。我给你念念地方啊，什么广东、浙江、四川、烟台、长沙、安阳等地都有发现。前两天我看新闻说香港也发现了这种 HD90。嗯，徐老师在香港有没有风闻呢？哦呀，有些人很惊慌，主要是一个消息惊慌，就是说他们传这个，当然后来官方是否定的，说这个银行的验钞机都验不出来。不，这个是说什么高仿真啊，说什么什么，这个人家有点到后来银行这几天也出面澄清，辟谣了。但是确实说这个 HD90 这种假钞啊、嗯、就是针对点钞机设计的、嗯、我看武汉那边一个货币鉴定中心的工作人员讲啊，说你比如我们这儿这个验钞机啊升级了的、嗯、绝对能验得出来。这次银行界的人也说啊，说比如像我们人民银行、中国银行，你不可能验不出来，肯定验得出来、嗯，但是呢好像这个话说的也有点模糊。储蓄所、信用社 那意思是有点差点的验钞机，比较次点的那个点钞机、嗯、可能就验不出来。所以对台湾的局势不能掉以轻心、啊、这反攻大陆时时存在呀、啊哦、你看、就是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、你看你政治上好像有些人以为啊陈水扁关进去了，你看反攻大陆还是厉害啊。我过去看过那个电影啊，说是不知道情节是真的假的、嗯、说是二战的时候什么希特勒德国和这个英美他当成一种武器，间谍战的武器，就是印假大批假钞冲击你的这个经济啊。这个是假钞的一种形式，就是有私造还有政治权力造、地方割据势力造，就是造钱它有动机的，不是所有的动机都是为了现实利益，我就是想弄翻你也可以造。就是你说这个那个越狱的第四集啊，嗯，不是虚构一个情节嘛，那个集团嘛不是搞垮老窝嘛，嗯，就说下来我们可以，他们认为一个成功的一个假币制造可以颠覆一个政权，是这样的。历史上反复试过，国民党造过，国民党政权造过这个根据地的钞票。哦，造我延安的假钞啊，由地下特务，由商人带往边区购买边区的物资，造成你物价腾飞，对吧、哦、你本来就紧缺，我这钱是假的，根本没本钱，所以咱们后来要靠南泥湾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反过来地下党当年为了给这个地下工作人员发放工资，也曾经干过类似的事情，发假的，那不陷地下人员有危险之中吗？那他是有人去换钱，换了钱给组织上用啊、哦、这个造的、哦、用的和花的是不是一回事儿、啊、我跟你讲徐老师，这我开了眼了，他这个光绪34年，对，这是一张真的当时的假钞，就所以假钞历史源远流长。你看这是湖南官钱局，什么一两等于一两银子的假钞，是吗？对对对。哎，这个呢，这个您拿来的，这是真的银子，这是真白银，当年的这个就是货币的这个代行物啊，就是这个可以到湖南省的银行去换这个。哦，这算一两？对对对对，这不止一两，不止一两，这个是五两，好，挺沉的。我一直弄不清楚，说中国过去叫银本位，对，都是讲银子嘛，对对，这真的是100%的纯银子吗？是这样，这个叫宝银，为什么叫元宝呢？所以叫宝银，宝银的成色非常高，达到98%以上。嗯，但是如果造了元宝，再造了银元以后呢，就成88银了，88%了。啊，它就会。纯度下降，增加它的强度、嗯、啊，可以在使用中不磨损，嗯，这就我就要讲到的，因为磨损以后会有纠纷，就是我不要啊，对，成色不足嘛，你给我这个钱上头写着张三500，对吧？马未都先生给，那这个钱我一看，哎呦，你可以换一张，是不是？这种情况经常看到吧？对对对对，会有争议，嗯嗯，那么这个纸的争议没有，它不会减值。就是一两就是一两，他就没纸他就没，对，那你这个减值的争议的结果是什么？你的当9.8元用，你不能算一块，
哦，过去古代人围绕这个也发生吵架。对对对，当然，当然你这银子不能当一两，一磨了，磨掉了。你有的人是农民是。见过这个吧？啊，对对对对对啊！还见过这个吧？啊，电影里有吧？是真行吗？这么一吹，对，但是你不行啊，对不对？还有呢，就是什么呢？老手是把一摞银元拉在这儿，嗯，就像拉牌一样，然后他遇到假的，灯一跳，这灯就往地上一去，你就知道你这里你别搞名堂啊，掉这底下这是假的。哎呦，他等于验钞机了，那是是是，那会儿就伪造技术不高，伪造他是听声，他知道第几个声出问题了，哎呦，然后拿这个手给他弹出去。哎，那你说过去咱们用银子用这个的时代，他没法造假吗？有，怎么造假呢？造假一种形式是什么呢？减重，就是说一两不足，不足分。嗯，一两比如规定50克，当年是37克左右。对，那么呢，我给你弄35克。嗯，这是一种形式吧？对，还有一种呢，掺杂使假，就跟这个现在普遍的形式什么，在里头加一个铅芯儿，哦，加铅，加铅啊，嗯，然后呢，让四周都是银子，这样给你的时候，你能断定这里头有芯儿没有啊？怎么办呢？拿斧子劈，哦，古代就靠这个验钞啊，拿凿子凿，这个呢我也会，我也验，为什么我也验？因为我要买啊，对，验的时候你凿开来不是还？它根据它的弹跳，因为你里头有芯儿以后啊，它的整体硬度会变化。嗯、所以呢，如果我拿一个改锥在上面锤一下，我就知道这里头有没有芯儿。哦、根据它的弹跳手感，能知道它是实芯儿的还是空芯儿的。那弄到现在就不行了，咱不能说你这钱可能是假，要不撕开咱看看里面，撕了就没了。是是是，现在的成本伪造的成本就低了。现在网上卖啊，是100是卖10块。假钞。对，有电话。都有很多电话，有买家有卖家，就现在哈，此时此刻哈，你都可以查得到，就网上就有卖伪钞，那公安不是顺着追啊？你追他就他在不断的转移啊，啊，就你去看，你这两天你网上去查，不断的去、嗯，这个真是叫人震撼呢、啊。就是说，一般我们想象的用伪钞是什么？嗯、一种偷偷摸摸的你是犯罪集团，嗯、你是精心制作，那你是罪犯，那我们理解你他当成一个生意来做。对对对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你坐出租车，人家找你钱，对不对？你去买东西，人家找你钱，然后你不知道，你跑到另外地方说，哎，这样假的，好，那你说上当了啊，损失，然后那个银行就给你登记你在哪儿来假的，这两者都好理解。现在主要是最可怕的出现在中间这种。中间这种就是说，你打电话去，他能卖给你，比如说他给你10万假钞，你拿1万，你用1万的本钱去买10万，那你为什么去买这个呢？就是因为这个10万是用得出去的，就有人卖，就是就网上就有人去买，这个买来的人呢，就是给人家去用，这种用啊，其实你想想真的非常可怕。他是知道这是假的。你说实在的，这个、也是犯罪啊，这不是犯罪啊。这个事儿啊，我自己，但是他随时可以说他不知道。不是，我跟你讲这个事儿啊，我自己就可以检讨这个道德方面啊，我都经历了一个过程。嗯，我平生第一次就本能的就发现有个的士司机跟我说50块钱人民币是假的，嗯、你知道我的第一反应。就是下次打的的时候还给他看看能蒙过谁，就是也是想用出去。到后来我没有想到，后来我才意识到，哎呦，我这么做也有点很不体面，不就会也不对吧？这么做也不对吧？这样我才想要是假的就撕了算了。你这么不应该交给银行，哦、是吗？可但是我不知道这交给银行，银行会不会查你查的没完呢？银行呢，这个事儿我也见过，也是出租车司机，就是我给人20块钱，我就到储蓄所去了，就这司机追下来说你这钱不对。那我看看也觉得不对，我就给了他，那我就直接找这柜台，我说你给看一下吧，他就给我收了。收了以后，但是我觉得我们这个有个麻烦，就是他登记啊，做各种事情啊，他会让你觉得不快。我提供一个假钞给你验，我等于是帮银行一个忙，对对不对？对，我是这么认为的。我帮你忙，你应该客气，对不对？你应该尽量的让我这个程序减少。他就是你别走，登记身份证，我去复印，就是弄一堆，你把事儿搞大了。那就引起抵触，那就像你说的，我扯扯算了，我这是对这个银行，这个照理说人家自己拿来，这肯定不是要使用，也肯定不是要贩卖的人，那是良理，对对，那肯定是良理，对他有非常大的好处，因为我知道他能知道这假钞的分布和什么时间到的。照说啊，你从台湾流出来，什么时候到的拉萨，什么时候又到了乌鲁木齐，嗯，
第一个发现的是在香港还是在深圳，这很重要，很重要的线索。照说哈，银行应该还你二十块。你鼓励你把假钞交上来，可能那他就是，但是又鼓励人家那个十万一万块换十万的就送过去了。我可是我发现一大堆，对，你跟我换吧，你这个打对折也可以，打一折，打一折给点是点，打一折他没好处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我听他讲啊，怎么着说古代人也是厚道。古代人就是做假钱，也是真金白银。他有70%、80%的本钱丢进去，比例变化就是加一星儿，不可能给你一个铁坨。对，当银元不可能，对吧？而且中国历史上呢，有一个现象，就是他是曾经容忍过私铸，就是你自己做你就做。为什么呢？国土非常的广大，汉代比唐代都比现在大得多。从中央造币厂把钱要送到乌鲁木齐去，就是半年。成本很高。那么呢，我们对那边出现假币也好，出现有什么问题也好，要反馈来领一个政策，也是一年半以后才能回乌鲁木齐，对吧？这是直说。那么他呢就有一个容忍，对吧？有容忍，就是说你只要符合我的标准，我就认你是。但是他那不是会带来很大麻烦吗？对，你拿个银子，我拿什么验你这个标准呢？那么重量。重量，所以中国古代最早的货币是计重的。你比如说秦始皇发行的钱就叫半两，半，你这儿没半两钱吗？我这儿没有。半两很简单，它就是标明我这上有多重，那你上秤就行了，只要有半两，这就算钱。所以连带到文化上，中国人称赞人家就说人家有分量。对，这就是一个赞扬的词，分量就是不管你是什么，你都是有分量。对，是。现在呢，轻飘飘。是，这个纸币当年发行，全世界都有过这样的过程，就是由金属币和贵金属币向纸币过渡。这个的原因越来越符号化，直接的原因就是商业太大了。对，那我不能推着很多钱，对，因为没错，财产会巨大，银子，财产会巨大。在四川，在宋代曾经有过这样的事，就是当地流行铁钱，必须雇牛车拉一牛车铁钱去换一匹丝，那这个成本太大，最后就不断有人试图降低这个成本，连国家都有这个问题，你把所有地方政府交的国税全都用车往北京拉，对，吃不消，因此呢产生了这种。但是你知道，就是当年西方也有过这个，就是从金属币的到就是说有分量到这个纸币的时候，我还记得当时就有的人也是意见人士啊，有些学者当时就发出预言呢，就是从此之后祸端不断了，就是那意思，他们当时觉得从这件事儿开始麻烦来了，以后人类会进入一个无穷麻烦的时代。现在看来哈，你说古代的时候其实造假很容易查，对不对？你这个钱对谁哪来哪去，贸易啊，贸易范围很窄，很窄。那后来呢？因为这个扩大了，用纸币了。其实你知道，现在到最发达国家的这个，你不是说了吗？就是像美金这些哈，它的假币造成社会危机的风险反而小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它再下一步就不靠这个纸了，大家都是在信用卡，对，通过电讯网络，所以花钱都是记录，哎呦，都是签字，所以这样虽然可以传得很远。但是可追查性很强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他那个我在美国是体会到了，我是好家伙，我那次第一回去美国，我最后明白了，买杯咖啡都刷卡呀，几块钱就都可以刷信用卡。对，你在中国没有这个习惯的，中国有很多地方是拒收的，或者说主动的不付卡，主动的我讲就是。就像我说造币有造假币有多种原因，有的就是图利犯罪，还有一种就是国家意识，我就是要搞垮你，敌对国家，敌对政权，那是战争武器，对吧？战争武器。还有一种形式，我就说我刚才讲了一个道理，就是说比如说我是一个有其他收入灰色收入的人，那如果我刷卡，我有明摆的消费记录，对我不利，我没法解释财产来源，那我一定试图复现嘛，对吧？我一定试图复现，但有这种很多了。没错，我就发现这个他讲的这个，就是我看一些贪官的那个案件呢。你看，前不久的就是跟那个深圳什么那种烧了夜总会的那个案件有关，不是是检察院还是公安的，抄那个贪官家里去，上千万，上千万的现金。去的时候他老婆正在烧啊，好，这烧这个钱呢，然后就发现家里窝藏上千万现金。然后你还记得这个重庆那边有一个什么巫山县，好像是那么一个前任的交通局长，
怎么呢？他每都成了他一个爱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每收这个100万，他就在家里他捆的用牛皮纸捆好，用黑纸袋，然后带到重庆给他老婆。他老婆放在哪儿也不敢放银行，最后他老婆放在他们家买的一个房子，那房子还没人住，藏在那个洗手间上边那个吊顶那个上边。幸亏要不说你说这是不是不报时候未到啊，楼下漏水了，说什么修管子，说水，说楼上来的，最后叫保安又叫派出所，撬开这门，水管工修好了管子，一看一个纸箱子露出一角，钱打开一看，900万人民币在里边。好家伙，这是谁呀？这找这业主。你看中国这贪官爱藏钱的。中国还有一个问题是，很多报销用的这个发票哈、啊，跟你实际上用的这个东西哈、啊、是可以是不符的。对，对不对？嗯。所以这一连串就是说，我们真的离开这个钱的完全的有记录这么一个流通，还很远，差很远，非常远。他发票为什么可以不一样？对，在西方为什么要一样？他一定要一样，没有人给你不一样。我凭什么为不存在的交易向政府去纳税呢？嗯，去向政府认这个账呢？我你不是害我吗？对对对，我住了三天旅馆，那你就抱着三天旅馆，在中国说你要写什么？你要写吃饭吗？这个原因是什么呢？你知道，这个原因的最大就是对我没有伤害，我反而行个方便给你，你才来。有的人就直问。能不能写会议费？不能写，我就不吃这饭了。对，没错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问题是什么呢？就是我可能是我们中国有一个叫什么叫定额税制，就是我开这个店，你少管我挣不挣，我一月给你交500块。对，我花什么什么挣下5000万也是500块，我就是没开张，我还是交你500块。嗯，西方的税制是对发生的真实的东西征税，没有收入就不征税，亏了还要反税给你。这我们是。不管亏赚，就像摊位费，你账到这儿，你看自由市场得10块，给你一张票，你爱赚多少赚多少，你没开张，没开张我也不能退给你啊。那这样对于使用公款的人带来很大的方便，对对不对？他这几百块的小姐的钱，最后都是文具费，对，都可以就报掉了，打扫战场，对不对？简称打扫战场，打扫战场。从卡拉 OK 走的时候，我是最近几年知道的，就是走的时候就问谁打扫战场。打扫战场的人就是付小姐这个费用啊，小费的没有，但是开出来发票或者白丢的。哎，你说中国人不爱用信用卡，我前一阵听说在某地夜总会里，小姐都端着刷卡机上来了，可以刷卡了已经。对，那是有胆子非常大。锵锵三人行，广告之后见。他这个是。所以你像他就说呢，这个假币。对中国会造成很大的冲击，但是对美国就不会有那么大冲击吗？对，对美国、对日本、对这个经济发达和法治严酷而严谨的国家没有这么大的影响。它影响的是什么呢？都是底层，而且是什么灰色的？比如假币，我拿去买毒品，我拿去付嫖资，对，我拿去付保护费。对，这个假来假去，这些人本身就是灰色，它对社会的主流和社会的整体影响不大，因为它本身就体制外。啊啊啊！买卖毒品，买卖枪支，对，走私人口，付的都是现钞，倒是。问题是，如果你给我假，我收假，就是坏人打坏人，对对，这就火并了，火并。对，中国不是这样。中国怎么样？中国是这些领零星钞票和不能从正规渠道得到这个钞票，比如我们的钱都是银行拿出来的，是工资或者是营业收入好一点。对，你看他没去深圳，没去上海，不来北京。不来那个信息和司法110到得快的地儿，他不去。啊，你看嘛，什么烟台啊这种地儿，而且他流通出来最受害的还是最底层，还是对，就是打工的小老板，本来就是包税制，钱不让哪来，想发工资，实在想节省成本，拿一万换10万发了，打工的。吃一亏。你刚才讲就是说是这个买卖毒品呢，我就想最近不是处决了一个中国的毒王嘛？中国要出一个就4.几吨，世界第一啊，就是多少吨的这个冰毒，多少过100多公斤的什么海洛因，就这么一人。我是一下就想啊，要照你这么说，有没有可能中国也出现一假钞王，就是一集团，他要是不是就是处心积虑的琢磨这事儿，现在就已经还不止一个呢。但是在中国大陆这种可能性不是非常高。因为有一个致命的问题，就是说设备，我们是有管制的国家啊，我们对这些群众专政，哎，对这种高精尖的设备本身就受西方限制，就是你有些东西他不卖给你中国啊，不允许你走。
那么印钞是一个高科技的东西，你比如他们也有人说这个纸张都不可能，纸张是专控的。对啊，但是中国的危险性就是这种中度灰色犯罪，就是我刚才讲的，我从网上用10000块买来10万假的，然后我出手多少，这种犯罪在别的有的国家是判了极重的，可在中国这种，如果你零星了以后，你看没有引起高度重视，所以胆子极大，有几个在别的地方是犯重罪的东西，在中国光天化日之下，比方说卖这个电击枪啊，那种啪就可以把你击倒的这个，就在高速公路边上，车停下来就有人来兜售。但是你知道，这是武器啊，开玩笑。刑法太就是不严酷啊，才引致这个问题。古代这后面经常写着什么？造假是吧？嗯。流徒3000里，与披甲人为奴，就是你被发现以后，你就终身为奴，全家老小流放三千里，流放三千里，给这个守卫边关的将士当奴隶，给人洗衣服做饭去，然后家资谁举报就给了你了。哎呦，那是不是积极性大增？现在你上网，除了公安局上网找他，你不找吧？我要打电话给公安说，哇，有人在卖电警棍，他还嫌我麻烦，这嫌你麻烦。你看那个时候说，光绪34年的假钞它背面还印着怎么处罚那当然，因为真的上面有吗？真的就是，对不对？他讲得很严肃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就会形成什么呢？很严酷的举报，就是我揭发你，你有个人卖假钞，问你要不要假钞 HD90， 你也就说我不要。对，你会不会站着别走，我打110，不行我跟你肉搏一场，在地上滚几个滚，把他绳之以法？不可能。是是是，但是如果你有中奖，因为中国呀，就是我们讲，就是互相。